我记得是一个夏天，我研究生的第二年开始就认识了之后还比较喜欢的男生吧，一起接了一个跟他做工程，我们就天天一起干活，会有一些暗涌的情愫啊。但是后来这段关系就因为我的一些问题产生了一些破裂，所以当时就比较伤心。我觉得最明显的表现就是这个心思全都在他身上，像是失去了一些灵魂的东西。我觉得我的生活不应该是这样，我应该从这段经历里面走出来。我有朋友他就跟我说，所有的感情都是来源于内脏器官或者是你脑中的东西。慢慢我就开始觉得我可以做一个关于心脏的东西来表达或者是输出我的这种情感。我查了一些医学的资料啊，也参观了医学院解剖楼，那时候感觉非常惊人，就是你看到这些器官的时候你会觉得很陌生，但是其实它跟你又很有关系，就好像是你好像从来没有见过他们这么真实的，但是他们又天天在跟你相处，这种矛盾的距离感让我突然觉得一定要把这个做出来。我用到了陶瓷，它也有一种比较矛盾的属性，在一开始的时候是比较软的，然后慢慢呢，当你造型好了之后呢，它就会晾干，晾干之后它就会变硬，这样烧好之后你会发现它是冷冰冰的，但是呢，陶瓷这个材料呢又很易碎，就是这种坚硬又脆弱的特性，我觉得很适合我的这个理念或主题。一开始的时候就是完全无法集中在我的东西上面，我就为了想要去把这个形做出来，然后把这个专注力转移到了我要做的这个东西上面，所以慢慢我就感觉好像找回了自我，我好像得到了一些治疗，我觉得我的灵魂又回来了。有一个英国的老教授，他们好像是学院交流来从我工作室参观，然后他看到我的作品，他就牵着我的手跟我说，哎，你知道我看到这个心脏我就特别有感同身受，他说他里面现在这个心脏不是他自己的，其实是别人的心脏就移植给他的，双眼还含着泪光，那种很激动的情感就流露到我这里，然后那时候我觉得原来我可以治愈自己也可以影响别人，这个倒是还蛮有意义的。当时我也看了一本书叫冷记忆，所以就在那时候这段记忆和这本书的书名包括有一些片段把我想要让他们连在一起，所以我就把这一个系列称为冷记忆系列。最纯粹的艺术一定要真诚，就是表述自我嘛。就它好像是我的空气一样，我觉得它就是我的一个良药，当我有很多负面情绪的时候，我就是会想到用它去表达自己，我觉得我会一直做艺术。我是陈琦，一名青年艺术家。